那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呢，很年轻、很有才能的就猝死了。我们听到蔡老师讲这个情书制药啊，说累死了，真的是累死了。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啊，这个都是学习西方啊，追求功利的一个结果。人只是一个赚钱的工具。那说钱赚的再多，你的地位再高，做再大的官，过去我们敬老和尚常讲，现在人啊，过的什么日子？富而不乐，贵而不爱。有财富，但是呢，生活不快乐。有地位，贵是地位，做大官、做总统，他没有安全感，患得患失啊。特别到选举的时候我们现在呢，看到了最明显的美国川普总统为了胜选，那真的是都在忙这个怎么选下一次可以连任，没有安全感所以贵他没有安全感，富他不快乐。那么学习传统文化就是懂得去享受人生，懂得怎么过日子懂得怎么做一个正常的人那这个真是天壤之别了。你没有学习圣贤活菩萨的经典，我们讲一句比较不好听的话就是过的不是人的生活了人就像机器人一样没有灵魂了。